哎，真够无聊的。要不玩个游戏吧？什么游戏啊？你参不参加啊？你参加我才告诉你。都参加了是吧？不可以后悔啊。游戏是这样的，刚好我们有4个人，分别站在4个不同的角，4个不同的角落。那有一个人呢，就站在中间。另外3个人呢，就分别站在自己的角落，然后很自然的张开你的双手，顺时针往左边慢慢走，慢慢跟着走。中间那个人呢，只是闭着眼睛，那就行了。然后那3个人，大家一直这样围住，就会发现。你还能摸到另一个根本不存在的一个人。他动了，他又动了，他又动了！别让他动！我有恐惧症的。我要找爸爸，我要回家。现在怎么办啊？耽误了这么多时间，还要不要去啊？那就别去了吧。就算华姐去了，现在也总了。你说呢？你们的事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觉得还是去看一眼吧。走吧。走了。哎，打开！哎，翻！来了。我来看看有没有女人在这等你啊。你会开玩笑，我就放心了。自从伯母昏迷以后，你就没笑过。林天啊，我就不想一个人待在家，我特别想妈。放心吧，伯母会好起来的。有你在真好。怎么样，应酬累不累？好多关系都要从头再来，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啊。所以我们要同心合力，这样爸的心呐，才不会被乔金帆又给拉回去。看你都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还是个工作狂。那是当然。我在帮你看项目的细则，它会使我们不管谁出招，都会立于不败之地。哎呀，为了要在乔氏扎根，我们连聊天的机会都变少了呢。爸，你来了。你妈现在怎么样了？还是没有醒过来。你妈最喜欢这种玫瑰花，每次她不搭理我的时候，我送这花给她，她就会跟我说话了。爸，你有事儿就先去忙吧，这里有我就行了。来雪啊，我有件事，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爸，有什么就直接说啊。你妈出事以后，我就跟你奶奶请求，让你搬回乔家住，这样可以多点时间照顾你。
你也不用太寂寞了。那奶奶答应了吗？我会再次求她的。怎么说都好，你都是我女儿，你都要姓乔的，我会让你堂堂正正的搬回乔家去。爸，真正想要进乔家大门的是妈，不是我。这个我真的不能够决定。现在当家的是你奶奶。爸，你是一家之主，如果你不能做主，那谁能做主？如果奶奶真的愿意让我进乔家，那妈醒了，她可以一起进去吗？该不会就我一个人留在大宅，叫那个燕萍妈妈吧？我听司机说，奶奶准备让那个燕萍进大宅。她的精神平复了吗？这都是真的吗？现在还没确定。如果是真的，那妈一辈子的牺牲也太没意义了吧？来雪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事情不是你想就会实现，你要相信爸爸，我一定会争取。我是您女儿，还给您带来凌天计划，您当然对我负责啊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回去开会了。记住，你还有工作。凌天项目的海外宣传，你要抓紧。这里交给特护照顾你妈妈。振作一点。不是先送明娇回家吗？奶奶说让你们都回来吃饭。如果事先告诉你呢，你就先打车走了。今天华姐都先回去了，我们就当庆祝一下了。走吧，来啦！拜拜。太太，太太，夏小姐来了。婉晴来了，奶奶好。这个创啊，我什么时候让她办事儿，都不会令我失望的。哎，你哥知道吗？你说她最近在乔氏的出勤率高了，想给她一个惊喜吗？奶奶，今天真的是一个雨过天晴的好日子。我跟杂志社的华姐雨过天晴，爸跟妈雨过天晴，哥和婉晴也雨过天晴。这年轻人在一起呀，吵吵闹闹的，也是一种沟通啊。哎，燕萍啊，你快看，谁来了？乔太太，你能认出我们两个里面谁是你的宝贝女儿吗？不许认错哦。眼睛跟你爸爸长得一样，这一定是我的女儿明娇。这位漂亮姑娘就是婉晴，她是我儿子金帆的未婚妻，我没猜错吧？妈，自从你回家之后啊，人都没有认错了。看来啊，这个心病还要心药医。老太太，外面有人来了。奶奶，我是来看看今天回乔家的乔夫人，也顺便看看这个乔家大宅成什么样子了。你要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你就应该趁他们还没有回来，你赶紧走，不然的话，以后你再想进这个门，恐怕我也帮不了你了。自从我妈昏迷之后，我就没有想过要进这个家。2个星期了，除了我爸，除了来确定我妈是否昏迷的谢创，你们乔家上下谁来看过我妈？你真是太放肆了！燕归啊，快给我送走！
奶奶别生气了，来雪也是因为家里出事，心情不好。来，小姐，夏婉晴，你现在走运了，攀高枝儿了，没关系，我就等着你摔下来的那一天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什么叫痛苦了。妈，来雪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少给我装出一副乖乖女的样子！你抢林天的时候怎么就这么狠心？你现在看我跟林天在一起很难过吧？你不就是勾搭金帆哥才进了这个家吗？我知道你是妒忌我比你幸福，你觉得你高人一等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不会得逞的。金，你回来的正好，我今天第一天接媳妇儿回家，你这女儿就上门来闹，你是一家之主，你就给我做主吧。来雪，燕萍阿姨，我妈现在昏迷，您就趁现在享享清福吧。等我妈醒过来，还不知道我爸选谁呢。太放肆了你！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给我走，走！来雪，你就知道让我走。我今天来就没有想过要留下来。爸，妈现在昏迷了，她也是你的爱人，她是用她的全身心在爱你。以前我有任何委屈，我都可以跟她说。可是她现在昏迷了，你们还可以一家团圆，以后我的委屈向谁说？来雪，你不是还有我吗？是吗？你还是我的吗？那你为什么要跟婉清偷偷发短信？那天是我因为知道你们家出事了，我担心你，所以我请林天照顾好你。真的？现在还有以德报怨的人吗？夏婉晴，我真的没有看错你，你够假，够虚伪。还有你们，你们每一个都一样，没有一个是好人。林天，快去看看。好。你说你会照顾我，你会保护我，可是刚才在乔家，你一句话都不说。我妈昏迷，我爸为了想要保住他在乔家的产业，和原配复合，我爸也不要我了。你就眼睁睁看着我被乔家的人欺负，你就这么害怕乔家，不敢跟他们争啊？那大不了我们以后不跟他们一起干活，带着你的项目走就行了嘛。你是不是怕乔家人没给你位置啊？我是乔继云的女儿，他们本来就该给我位置。如果乔家人没有给你位置，那我莫凌天给你一个位置，你接受吗？自从认识你以后，我就认定你是我的最爱。虽然中间你消失了，有夏婉晴的出现，但是我对夏婉晴的感情只有恩情，你才是我的最爱。难道你对婉晴？你不要提她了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因为你是我将来的太太，我孩子的母亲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给我一个温暖的家。我愿意。林天啊，来，我帮你打领带。好。真帅。亲爱的，我要好好的工作，努力的赚钱，不让莫太太吃苦。林天，你是真的愿意娶我当莫凌天的太太吗？当然了，要不然我昨天向你求婚，你以为我说笑啊？你难道反悔了？我从小就跟着我妈姓来，一直是个无家无主的女孩。你知道，莫凌天太太
对我的意义有多大吗？我明白，我绝对不会反悔。好了，上班了。来。哦，对了，林天，我想要把我们结婚的消息昭告全天下。好啊，那去公司的公告栏上贴通知去。我不去，我要让破坏我们的人死心。给夏婉晴打电话，叫她以后不要打给你，也不准给你发信息。你如果爱我，你就打。我还是给他发条信息吧。不行，不能给他发信息，也不能见面说，你要当着我的面说。好。我要开免提。喂。喂，婉晴，是我。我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想告诉你。你说。我跟来雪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你不要再对我痴心妄想了，我们是不可能再回到过去。你不要再给我发一些奇怪的短信，或者给我打一些莫名其妙的电话。之前我给你回复的谢谢二字，没有别的原因，所以你也不要多想。如果你没这么小气的话，甚至还很大方，我们想邀请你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婉晴，我希望你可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